就在11月5日，央视通过其法治在线栏目正式点名户晨风，一个曾经凭借流量与标签化话术迅速蹿红，但如今被全面封杀的网络博主。这个看似草根逆袭的自媒体叙事，在光环背后，却被官方认定为突破监管红线、制造社会对立、收割焦虑流量的典型个案。此刻，曾经极力搅动网络节奏、塑造苹果人、安卓人标签话语体系的户晨风，正被彻底封杀，一个时代流量符号的陨落。户晨风原本出身并不显赫，据公开报道，他曾在江苏镇江从事汽修行业，后转型成为网络自媒体，从街头采访贫富消费对比起家。他的视频主题颇具草根视角，盘点普通人收入，比较不同国家日用品价格，公开自己的收入状况。这类内容在互联网时代极易吸引大众围观、共鸣与分享。他敏锐地捕捉到一个现实：社会焦虑在上升，普通人渴望被看见。他借助这些弱点发力，很快拥有100万粉丝。然后他的标签话术开始升级，苹果人、安卓人士的话语迅速成为他的标志。他把使用苹果手机、开特斯拉、进山姆会员店的人群标记为精英苹果人，而将使用安卓手机、购买国产商品、逛菜市场的人标为底层安卓人。这种简单粗暴的分群逻辑，迅速制造出强对比、强情绪、强流量。网络上争议丛生，有人觉得说中了，有人觉得被侮辱了。但不管怎样，这位博主成功制造了话题，流量来了，关注来了，商业变现也来了。在流量逻辑里，他似乎赢了，但在权力逻辑里，他却埋下了坑。以苹果人、安卓人这套2元标签机制，户晨风刻意把消费行为与社会阶层、身份档次，甚至道德意蕴挂钩，用苹果手机等于精英、有品位、有未来，用安卓手机等于底层、没前途、被边缘。他把一个本应中性的品牌选择消费方式转化为群体归属、阶级象征。这一步确实给他的内容带来了极强的传播力，因为阶层焦虑、消费差异、社会分裂，这些本身就是当下中国社会极为敏感的议题。但也恰恰因为敏感，他的行为被监管层盯上了。11月5日，央视法治在线栏目公开指出，户晨风恶意制造苹果人、精英安卓人底层的荒谬对立，指出手机品牌本是个人选择，却被他扭曲成身份标签。专家在节目中警告，他通过制造尖锐对立议题，煽动群体情绪，贩卖焦虑，只为博取眼球和流量，最终商业变现。从博主角度看，他是在做内容；从监管角度看，他是在破坏共识，是在激化分化，是在制造社会风险。报道指出，他9月20日左右在多个平台被封禁，账号被清空，内容被注销。于是，这场草根逆袭背后埋藏的是一个被系统注视并被系统处理的结局。为什么此刻是央视亲自下场？为何一个网络博主的账号封禁会被央视用黄金时段点名公开揭露？这背后有着几层深意。其一，舆论控制与思想阵地。在当下中国互联网语境中，自媒体、短视频、直播带货等迅速发展，传统话语权发生转移。网络博主、流量红人若能借助矛盾化、标签化、情绪化的话术迅速涨粉，就意味着传统宣传机制可能被边缘化。对于官方而言，谁来控制话语，谁来维护社会共识，成为重要命题。户晨风被点名，正是官方强化主流舆论必须掌控信号之一。其二，敏感的阶层焦虑、消费分化话题。户晨风所做的，并非单纯谈手机品牌，而是折射出社会阶层分化、贫富差距、消费能力断层的深层问题。
他一再将使用哪种手机买不买山姆会员放大成阶级档次的象征，而这些恰恰触及当下中国社会最忌讳的裂口：贫富分化、机会不平等、阶层固化。官方对此类话术既不能完全忽视，也不能任其自由发酵，因为当消费品手机品牌都被标记为身份象征，社会裂隙就会扩大。央视出手正是为了划清红线。其三，平台治理压力与示范案例。近年来，中国监管部门在网络清朗行动中提到，自媒体不得刻意制造悲情、煽动焦虑、贩卖对立。护城风的苹果安卓论被列入典型案例，成为流量盈利话术、社会对立话术被整治的范本。这从另一个角度显示，流量变现的自媒体生态正接受越来越强的制度化约束。因此，央视这次不是简单封一个博主，而是在告诉整个网络生态红线在哪里，试探的后果是什么。据报道，护城风的多个平台账号已被封禁、内容清空、账号注销。社会上有声音称，盖棺定论，意思是护城风或许已经无解封可能。这是一个关于个人流量红人与体制力量较量的缩影。但更值得注意的是，这是一个制度性宣言。每一次官方对娱乐化、标签化、极端化话语的下场，不仅在惩治一个个体，更在提醒整个网络生态，在流量与话语自由之间，制度和红线仍在。护城风被封，意味着标记群体制造对立、消费焦虑不能成为无成本的流量路径。从他的角度来看，这或许是一场被自己累死的表现，追流量、制造争议、标签化裂隙，最终走到了监管边缘。从社会视角看，这或许是一场警示，当用消费品牌划阶层、用手机系统划身份成为表达入口时，话语的裂隙比屏幕更深。在当下中国社会，网络流量红人、草根逆袭故事看似赚足眼球，但其背后隐藏的是阶层焦虑、消费裂隙、身份标签化的漩涡。护城风事件不只是一个博主封号，而是一次让人警醒的话语权与社会裂隙的交锋。在自媒体时代，流量逻辑往往鼓励极端化、对立化、标签化，因为这些更快吸引注意力。但吸引注意力不等于维护社会共识，不等于话语正当。当这种机制变成制造社会分裂、挖掘焦虑的工具时，它就可能走向被监管的方向。护城风的苹果安卓人正是典型。用苹果人、安卓人划分群体，其实是在用品牌、系统、消费力量划分身份、阶层、优劣。一个人用什么手机，本是个人喜好与能力范围，但当这个维度被赋予精英底层的含义时，消费行为被政治化、符号化，变成了社会划分的工具。官方对此敏感不是偶然。草根博主可能基于真实调查或社会观察起家，但当其话语体系具备影响力，产生社会效应时，制度与平台会介入。平台治理、算法建议、被点名公示，这些都是在告诉你，流量时代不是空间真空，话语不能无限制。护城风事件就是自媒体边界试探的一个节点。虽然护城风的标签话术看似猛雷击中社会痛点，但从根本来看，将复杂的贫富差距、机会不平等、消费资源分配，用简单苹果人、安卓人划分，并不能真正解决问题。反而可能弱化问题结构，将问题简化为品牌好坏系统优劣，遮蔽真实的社会机制。官方介入也反映出这种标签化裂隙话语在制度看来是风险所在。此次央视点名封禁护城风，不只是惩治个人，更是在权力场上发出一个宣言：互联网流量时代，话语权的终极守门人依然在位置上。流量可以风驰电掣，但制度、监管、主流媒体依然能够出招。护城风的封杀是一场草根博主与权力体系之间的对弈。
从用手机品牌划阶级的话术，到被央视3分钟定性的结局，它的起落不过是这个时代的一次惯性循环。有人以为自己掌握了流量就能撬动话语，有人以为只要足够聪明就能在体制的缝隙里活下去。可现实一次又一次证明，在中国，流量只是幻觉，风口只是陷阱。你以为自己在表达观点，其实是在触碰边界；你以为自己在讲真话，其实在为算法攻陷；你以为自己在争取话语权，其实早已在预设的剧本里被清理。护城风只是被第一个举起来，也第一个打下去的人。之后还会有无数个护城风，以各种身份出现，以各种方式爆红，然后又在某个凌晨被悄无声息地抹去。平台清空，热搜消失，历史归零，连他曾经的语录都成了敏感词。这就是现实，在这个国度里，个体永远无法真正拥有公共空间的话语权。不论你是用愤怒、用幽默，还是用数据去表达，最后的结局只有一个：被消音、被封杀、被遗忘。在中国，流量可以制造幻觉，但无法改变命运。每一个试图发声的人，终将被那个系统教会沉默。